12月31号晚上9点半，用马来西亚的天气来说爱你。跨年演唱会将会在芙蓉市议会操场陪大家一起倒数。这一次有什么新搞作呢？我们 Astro 本地圈艺人将展现一场色彩缤纷的倒数派对。想要摇滚君入场券吗？请出席以下时间地点的派票活动，你喜欢的本地圈艺人也会出现在现场哦，敬请期待喽。